我是 Sandra 啊，今日我哋嚟到一间喺国内好出名嘅泰尔酸菜鱼啊，咁喺深圳成日都要排长龙，系好难食到啊。咁但系依家喺香港系开咗4间分店，就唔使去深圳亦都可以食到啊。咁呢一次我哋就嚟到尖沙咀试下。尖沙咀店系位于 K11购物艺术馆，咁所以过嚟系非常简单，可以喺港铁尖沙咀站 D2 出口出。或者在尖东站 N3 出口出的 N3 一出来就是 K11， 如果在 D2 出口出上来就会见到前面是 K11 的了。上来二楼就找到泰尔酸菜鱼，这间泰尔很大啊，我们今天是5点预早了一点来到，这里营业时间是12点至到晚上9点。在深圳泰尔有几十间分店，但我们都没吃过，因为成日都要排长龙，我们只是在珠海吃过一次，真的很好吃啊。现在香港开了，要试一下是不是一样先。入到来餐厅装修是不错啊，又估不到香港的分店那些位置都是很阔落，我们坐在靠窗的位置是非常舒适，那些桌是大大张，也都有6人桌的，那都非常舒服，比我们去的珠海分店环境是好啊。外面是有自助花茶可以任饮，这里是有讲明怎样浸泡是最好饮的，是有陈皮和洛神花是可以自己加，那酸酸地是很香，是挺好饮啊。台面上是有 QR code 是可以落单，那这里是会收加服务费的，但就没有其他茶位收费。另外很重要的是这里用餐是不限时的，在香港也都做到，那是真的很难得。台的旁边拉开是有柜桶，居然是有手机插电线，那也都有纸巾，有牙线棒和公筷。这里的纸巾是免费之外，打开可以见到泰尔店名的由来，另外还可以见到食鱼的攻略。我们当然要叫酸菜鱼啦，酸菜鱼是有1至2人份和3至4人份的。这里可以透过玻璃看到厨房怎样制作酸菜鱼，可以看看制作的过程，写着是欢迎观赏，就一定要看看。薄油这一下是最正的，最后撒一些菊花上面是非常潇洒，还要摆放正的鱼头，见到都吞口水啊。好快酸菜鱼就送来啊，鲤鱼烤翅酸菜来了。大家听不听到个口号呢？碗上面已经写着是酸菜比鱼好吃啊，这个是1至2人的份量，其实都很大碗啊。这些是鲈鱼，可以见到是非常大块，还有很厚肉的，也很嫩滑，鱼的质素是很好，最重要是没有骨啊，我们都很怕吃有骨的鱼，配埋饭一起吃是很好味。这里的米饭是烟烟韧韧，是挺好吃的，可以见到米饭区是用5常大米煮饭。这里的酸菜鱼就只有一个标准的辣度，对我来讲就刚刚好，可以说是大约中辣，刚刚好我可以吃到，再辣一点就吃不到了。汤是很浓和很甜，送饭也很好吃的，酸菜吸收了鱼汤味，所以酸菜也很好吃，特别送饭是一流啊。吃辣东西怎都要叫冰冻的饮品啊，我们3个人就叫了3杯。杨桃百香果柠茶很清新，是有很香的百香果味，就不会说很甜。这一杯的清补量是挺好喝，里面是很多的椰果，也都有一粒粒的就不知道是什么，咬下去是爆出来，是很正啊。这一杯是红豆沙，红豆是很香，也都 OK 啊。这里的饮品都挺好喝啊。之后试一下无血旺，它是红薄薄的，喜欢吃辣应该喜欢吃的，里面有很多料啊，是有肉片，有鸭红、莴笋、豆腐片，还有鹌鹑蛋和午餐肉添的。其实我吃辣就不算太辣，好像没有酸菜鱼辣添的，
虽然睇个样子就好似好辣咁，咁所以就唔好睇外表，咁但味道系好浓噶，又有好多料，咁系唔错啊。之后要试下清啲嘅虾仁娃娃菜，娃娃菜好容易吸收上汤，所以味道系几好。另外嗌咗虾仁中水饺，咁中水饺系川菜水饺，咁馅料主要都系虾嚟嘅，肉就唔多。咁面头系落咗啲葱啦，同埋盐西，所以系好香啊！呢一碟系小食拼盘，咁中意香口嘅嘢食可以试齐呢啲小食啊！咁系有鸡翼啦，有薯堡、小酥肉同埋虾片，咁另外提供咗辣粉啦，同埋沙律酱。咁我特别系中意鸡翼嘅，点啲辣粉系好香咧，就唔会话好辣，系几好味啊！另外亦都嗌咗老妈蹄花，系一大块嘅猪蹄啊，咁有好多嘅胶质，所以好好食啊！呢度另外系有糖水，咁我哋就试下番砂红糖冰粉同埋西瓜爷爷冰粉。呢款西瓜爷爷冰粉系非常丰富，咁入边系有西瓜粒啦，有小丸子，有冰粉。咁仲有椰片啦，同埋椰子冻啊，系非常丰富。咁一齐食系非常清新啊，系有几种味道同埋口感，咁系好冰冻好食噶。呢款番砂红糖冰粉面层系红糖，另外系有小丸子啦，咁有黑白冰粉，亦都好清新噶。另外我哋仲嗌咗糍粑，咁上面咧系有黄豆粉啦，咁亦都可以点啲红糖嚟食。它是炸得很香，入口是非常松软好味的，糯米就是软绵绵，是不会很饱滞，是很正啊。总括来说，在香港的泰尔和内地的泰尔都是一样，环境很宽敞，食物质素是很好，特别酸菜鱼是非常好吃，还有用餐是无限时，以后不用上深圳都可以吃到了。希望大家喜欢我们这次的分享，还没订阅的朋友记得订阅，还有记得 like 和 share， 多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